女人将脚慢慢挪到男人胸膛，男人顾不上脚气，非常享受这种感觉，直接塞进了嘴里。两人一见钟情，很快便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丈夫保罗开了一家度假酒店，在度假村有两道美丽的风景线，一道是自然风光，另一道便是风情万种的妻子雪莉。而此时的保罗便坐拥其二，让人好生羡慕。二人共同经营着酒店，婚后生活也是幸福美满，很快便有了孩子。生完孩子的雪莉依旧拥有性感的身材，在街上走过总能吸引男人们的注意，这让丈夫保罗心里很不是滋味，总感觉没有安全感。他开始变得疑神疑鬼，并在暗中观察妻子的一举一动。这天他刚从外面办完事回来，发现妻子没在酒店，正要上楼寻找，却忽然听到楼下屋子里灯光闪烁。打开门一看，竟发现妻子和富二代待在一起。妻子解释说他们在看幻灯片。保罗疑问那为什么关灯，妻子表示这样看才有效果，说着便笑着跑开了，好像什么也没有发生。但是此时保罗心中怀疑的种子已经种下，他好似丢了魂一般出了门，独自一人来到湖边。他脑子里似乎有两个声音在交织回荡，一边是怀疑妻子背叛了他，另一边则是对妻子的信任。内心无比矛盾的他潸然泪下。经过一番激烈的心理斗争和自我恢复，他假装无事人一样回到酒店。可是第二天他又看到妻子出门逛街，竟然和酒店里的摄影师一起回来了，两人有说有笑，摄影师还帮妻子提着东西，告别时还在妻子手上轻轻一吻，表示下次再约。保罗脸上笑嘻嘻，心里的醋坛子可早就打翻了。回到家他便开始质问妻子，妻子瞬间明白了丈夫的心思，立马上前安抚。她知道丈夫吃醋是爱她的表现，表示再也没有下次了。可保罗还是不放心，偷偷打开妻子逛街买的东西，发现竟然是一个名牌包包，这不得大几千。他非常清楚妻子的经济实力，不可能有钱买得起这个包。那这包究竟是从何而来？保罗心中的怀疑再一次升腾而起。女人拥有性感的身材和漂亮的脸蛋，丈夫却受尽折磨，她担心遭到背叛，每天疑神疑鬼，偷偷翻看她的钱包，甚至跟踪她。这天妻子打扮的花枝招展，准备回一趟娘家，这让本就毫无安全感的丈夫保罗很不放心，于是偷偷开车尾随。进城之后妻子果然没有直接回家，而是去了闺蜜的小店说说笑笑，之后又在大街上梳妆打扮，看得丈夫保罗牙根痒痒。忽然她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富二代开着小跑车出现，她发觉事情不妙，赶紧追上去，却发现富二代和妻子都已消失不见。她赶紧来到丈母娘家，发现家里根本没人。正当他想发怒时，坐在不远处的妻子叫住了他。妻子解释说他在这里等爸妈回家。回家的路上保罗闷闷不乐，脑子里不断闪烁着妻子与富二代约会的画面，感觉自己顶着一头青青草原，终于忍不住开口质问妻子哪来的钱买名牌包包，是不是富二代送的。妻子解释说这是自己买马赢的钱，因为保罗不喜欢赌，所以悄悄瞒着他。他还表示还有一部分钱存在了朋友店里。第二天丈夫便来到妻子朋友的店里一探究竟，发现店门根本没开，他来到湖边寻找，无意间发现妻子正在冲浪。保罗一路跟着快艇在后边追，发现开船的正是富二代，二人举止非常亲密，这要不是亲眼所见根本不敢相信，这给他气得直接瘫倒在地。不知过了多久保罗才浑浑噩噩地从夜色中回家，妻子已经找了他一天，看到丈夫的身影赶紧跑下楼去迎接，只见保罗灰头土脸，一脸落魄地走上楼梯，对妻子的关心毫不理会，径直朝房里走去，还重重地摔上房门。面对反常的丈夫，妻子耐心地帮他脱鞋，给他擦拭身子，丈夫却毫不领情，将白天在湖边看到的一切都说了出来。妻子感觉自己被冤枉，拎起保罗的衣领子向他解释白天的事是误会，他和富二代根本没有发生什么，他爱的只有丈夫，并保证与其他男人保持距离。看到妻子如此真诚，二人最终重归于好，还度过了一个美好的周末时光。本以为误会已经解除，没想到新的矛盾一触即发。这天富二代打电话给妻子退房，保罗知道后疑心又起，以为二人还藕断丝连，对着妻子大发脾气，感觉自己受到了侮辱。可他没想到更大的刺激还在后面。这天摄影师召集大家一起来看他拍摄的视频，视频里除了度假村美丽的风景外，还充斥着妻子和富二代的画面，甚至还有那天在湖边的场景，这对保罗来说简直是反复鞭尸。女人站在窗边，精致的五官，姣好的面容，让人挪不开眼。丈夫却非常生气，他不想让别人分享妻子的美。保罗试图用酒精麻痹自己，尽量压抑即将失控的情绪，可是他的脑海里一直闪过妻子和富二代亲密接触的画面，在湖上冲浪暧昧不堪，偷偷和富二代煲电话粥，在闺蜜掩护下二人偷偷幽会，这一个个画面就像针扎一般刺痛着保罗的心，他再也忍受不住，情绪爆发，直接摔碎酒杯，大声怒吼。妻子见状连忙上去安慰，结果丈夫直接一巴掌甩在她的脸上，这是结婚以来丈夫第一次打她。晚上感觉自己被绿了的保罗辗转反侧，看着身旁的妻子怎么也睡不着，妻子向他承诺会永远陪在他身边，不再和其他异性接触，但这非但没有让保罗安心，他的控制欲反而越来越强，甚至达到了变态的地步，只要几分钟见不到妻子，他就会感到不安，然后发脾气，两人争吵不断，双方积攒的矛盾终于在一个雷雨交加的夜晚爆发，暴风雨引发大停电，酒店陷入一片黑暗，只能靠昏黄的蜡烛照明。此时
保罗发现从停电开始妻子就不知所踪，他再一次疑窦丛生，四处寻找，结果在阁楼上发现了妻子的手链。他的脑海里再次闪过妻子与其他男人在阁楼偷情的画面，但是此时的妻子只是在给酒店的旅客们分发蜡烛，而手链就是他去阁楼取蜡烛遗落的。但此时的保罗早已被猜忌蒙蔽了双眼，一旦认定了妻子的不忠，就再难走出来。回到房间，他发现妻子早已回来，脑子里瞬间闪过妻子与别人暧昧的画面，气从中来，二话不说便开始动手殴打妻子，毫无反抗的余地。看着眼见这个早已疯魔的丈夫，他眼里满是厌恶和恐惧。保罗害怕妻子离自己而去，于是趁他睡着将他绑在了床上，还不放心再将屋内的门窗一一锁死，这样妻子就只属于他一个人。而此时的妻子正发着高烧，眼看着越来越虚弱，恍惚间保罗听到楼下有动静，拉开窗帘一看是救护车，他赶紧给妻子松绑准备送去医院。就在他刮胡子准备出门时，他的眼前再次闪过妻子与别人幽会的画面，情绪瞬间崩溃，拿起剃须刀挥向妻子。可当他清醒过来时，发现自己脸上和衣服上满是血迹，而妻子还好好的被捆在床上，原来他早已被猜忌逼得精神分裂。电影《美丽的折磨》，夫妻二人最重要的就是互相信任，而不是猜忌，猜忌只会让两人陷入无尽的折磨。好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们，别忘了给我们点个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